到了，你看。我要劝告你，我要先劝告你。你千万不要选什么烤肉机啦、冰箱啊、水果机，都是吃的，你不要再吃了，好不好？什么要带回去还要吃一下？你看，伊修散。哎，这种提给你都加加得，你毛个红豆皮啊？还好吗？哎，加加得。你把这，你把这挂大。你要那眼睛，你自己。我，你要怎么？我刚好要看你，看我。我有什么好看？但是我跟你讲，你们两个眼睛一样小，对看哪里人家都没发现。但你刚才自己露馅，你看就看，你就这样，人家也不知道你在看。结果你，你看那个阿卡看，不是，你两个，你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我很好奇耶。现在哈，其实。女孩子她蛮喜，她为什么蛮欣赏我的、啊？我为什么？当一个武功，你说，我跟你讲，没关系。一个一道功，哎，奇怪，都要 say， 我跟她 say 啊，她怎么没 say？ 哎哎哎，人家人家说要喜欢，拜托人家要喜欢的，你怎么这样？你讲你讲。刚白云叫你说什么？叫你说你为什么喜欢他？没有啦，是他真的。他跟我认识到现在好几年了，因为我们有共同朋友。哦，那客凡呐、啊，还有一些，对不对？那他到底是客凡还是你的？哎，是客凡不要啊，不是，不是卖我的。那今天你们既然来了，一样要让你们如愿。今天到底是他想要我们的礼物，还是你想要？我其实我都 OK 啦， okay. 对啦，我都 OK 啦。OK， 那带了你的东西还是他的东西？我当然是带我的东西啊。是吗？你有什么东西可以拿来讲一下？讲一下。跟你有什么关联是很重要的？这个东西呢，看到它之后呢，我就觉得我拥有一点温饱。哦，因为有它你才能温饱。对对对。你要不要跟他讲一些感谢的话？好，谢谢你，在这八年多的时间，你陪伴着我，我才有这么。丰厚扎实的肌肉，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现在应该瘦得不成人形。所以我要再次的感谢你，谢谢你，让我度过了这么多的日子，让我饱餐了那么多的食物。严清标先生，啊是啦，感谢吼，啊咱每一个都。这个物件咧，对这白人来讲是足重要。爱拔新杯，但伊唔爱拔啥杯啦，拔草啦。但是我们是啦，这个物件咱为这个白人的口中讲出来，就知。严清标，啊是的，感觉就好。单调，是啦。啊，白人啊，是的。来等，我们走。来闯进去。我不好翻天的。我不可能休息室，你也无眠床啦。很少了。我喜欢这个笑诶，我现在叫伊讲，真正有才了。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，让白云哥在这几年感受到温暖，能够温饱呢？好，各位电视前面的观众朋友。我们现在先要理清楚一件事情，到底是这个还是这个？是这个啦，对啊。人家本是碗，你用碗工哦。是啊，都是因为伊啊，我怎么变成那样？所以你每次都用这个吃啊？对对对，吃面还是吃饭？啊，吃面吃饭我都弄它。白饭弄这么一大碗？啊，无啦，迄菜较多啦，啊，鸡腿烤袂多多好啊。啊，也太大碗了吧？那他，你说他陪伴你每一餐是吧？没有说每一餐，有时候我们出外景的话吃便当嘛，但是只要在家里的话，他有泡面啊，对嘛？哎，丢丢丢，然后呢？有时候朋友来的时候，无聊的时候，我们就拿出来洗碗。好玩的哦！这个碗，他朋友这八年哦，我对他很小心。每次我在洗他的时候，你看碗要不小心，就受伤了。但是没有，完全没有，还好还好。这么样重要的东西，是为什么你要拿来换呢？对啊，这样因为我觉得我现在要离开他了，要减肥，我要回不到我以前。情定北海岸的时候，对，因为我们现在要拍最终局，情定北海岸。不要，你看他后面跟我不是这样讲的，他说他这个拿来换没关系，因为他买锅子。喝来喝来，好了，你这么重要的东西拿来换，这系列本袜，你想换什么？我想换什么？对，其实我们今天东西真的很多，那么难选吗？真的有烤肉，这么棒的有美腿鸡，有调养身体的冰箱。我跟你讲，贝蒂公这个，还点冰箱呢，冰箱你有冰箱多少个？冰箱没欠，没欠冰箱啊？嘿，我欠冰箱，我没啦。来来来来，怎么了？什么？这一台，
这是什么？叫脚踏车。哦，这个好。脚踏车，这我可以运动。哦，哎，这一台一台是几啊万呢？啊，你用一台碗公要来换？哎，你面店开一家本级米级嘛，几啊万的啊？可是我很好奇呢，你看这里面这么多商品，有你最喜欢吃的，保存你食品的也有，电视也，为什么你会选一台这个车子呢？因为我要脱离在吃这些东西了。好，现在我们白云要拿这个碗来换我们这么样的很棒的一个健身车，是的，我们到底换不换？没问题。好，今天在我们现场这台四位实控健身车，让减肥不再是遥不可及的目标，简简单单拥有傲人的身材。好，去打一遍吗？是哈，来来，白云自己去。我是干嘛哦？但是你刚换到卡其林啊？我这有办法吗？我用卡这一个很慢，卡把行你都看到，他可以跳。哎，你因为你的体重这样，你要先试骑一下哈，不要把我们踩坏了。哎，好像不错哦。哎，真的可以。哎，真的哎，连人踩都不会，他踩规台拢会颠倒。哎，要紧一点啊，这太松了。可以，哎，刚别人都嫌紧，可以再调啊，可以再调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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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紧一点。我是在爬坡啦。喂。我们给他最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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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我动啊动啊，哎，这个姿运动效果真的还不错，哎，喂，喝水喝水，好，哎，你要不要弄点滴给我插管啊？这个我们在健身房，这个叫飞轮嘛，对不对？飞轮啊，这运动量很大，可以瘦身。我们来看一下哈，今天白云要将他的大碗功来换我们的数位磁控健身车，到底他能不能顺利的把它带回家？马上进行人体流星锤。人体流星锤的游戏规则是：来宾戴上尾端有球的丝袜，摇晃头部的方式来击倒两侧球壁。60秒内，若能完全成功击倒，就可顺利过关。洗到大水沟里面了，你干嘛那么高兴？不是，你要不要讲？哎，冰姐，这名保龄球瓶在这边，他往中间打，你要打保龄球瓶嘛？你往他就中间打。我这是示范，好不好？今天哦，我们的人体流星锤要怎么玩，你知道吗？你刚看的，来。哦，我知道，哎，知道。各位观众朋友，这个要有一点脖子，要有一点力量，不是要让它哈嘎精神暗凉啊，暗凉的，暗凉的精神，暗凉的精神。你看，客家话哎，好厉害呀！不一样，这个哈有点小贱，你的头这么大个，要怎么装进去啊？先戴嘛，为了白云这副模样，真的可以顺利过关吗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看准了啦，看准了啦！大象哦。